Yeah, but he can also use the holding area. 设定这个演唱会的情绪有三个啊，第一个是亲切跟接近啊，第二个是啊所谓深情啊，那第三个是幽默。您从来没想过要从演唱会里面赚多少钱，相反的，这次我们应该是赔了很多钱。我们要去给你知道，原来演唱会你在现场听的时候，甚至你听到他错，甚至你在现场你跟他一起唱是那么兴奋的事情。不要太近，不要太远，对吧？夜模糊，时间是笼罩层层迷雾。音乐这个部分不是一个人能够独立完成的，所以每个人的角色其实都是很重要。我想这次我们比较尽心，比较细致，那有些东西我们会做的比较细腻一点，这样。不见来时路。So we came up with the concept of using blinds, as in Venetian blinds on windows.Because when you open the blinds, the light comes in. So that was the original concept. And then from that, we developed and we added the screen and we began to work on lighting and the audio side of things.乖乖的，很用心的，很深情款款的，把你声音最美好的部分干嘛干嘛，最好听的那种感觉全部把它做出来。然后所有讲话的内容全部都是经过那个拟定的。你说唱完前面三首歌以后，非常兴奋，52个字你在念52个字，对的，不要都不要加进去。那只因为这个原因，没有一天睡好，没有一天不知怎么办，有一天在那挣扎，哎，这个字都背好了。船儿谁来渡？时间人夜来深沉沉孤独黑暗中很紧张的这个人他真的是这个是阳光，我希望他出来让大家拥他，不管任何方法，因为票子还是没有，对不对？早上10点淋雨好几趟啊，这边来来回回走，今天晚上都睡不好了。不管用任何方法好不好，拜托拜托让我进去，我真的是很喜欢你。明明白白将我你的路，但是真的要原谅，因为真的是有点太仓促时间。虽然我进不去，我祝大哥祝演唱会成功。最初演唱会圆满成功，谢谢。周华健祝你那个3场的演唱会都能成功。周华健祖祖祝你演唱会成功。到昨天，我们从4个售票点调查的结果，总共卖掉了6459张，已经卖满座了。那虽然卖满座，是到目前为止我们少赔了290万这样子。萌生哪点经验？本职也希望能够在一个有限度的程度里面去赔，然后明年能不能再赔少一点？飞越迷雾，把生命看清楚，明明白白着我你的路，经过破事之后，你总能够拨云见日。飞越迷雾，把生命看。最初。